중국 드라마 대사를 예문으로 성어 이샹칭윈을 배워보도록 하겠습니다. 칭윈, 기꺼이 바라다, 원하다. 이샹, 한쪽에서만, 그래서 한쪽만의 바람, 헛물켜기 등으로 해석이 되는데요. 즉, 只是 单方面的愿望, 한쪽만의 바람을 나타냅니다. 没有考虑对方是否同意, 상대방이 동의하는지 않는지는 고려하지 않고, 或客观条件是否具备, 혹은 객관적인 조건이 갖추어져 있는지 아닌지를 고려하지 않고 한쪽에서만 바라다 라는 뜻이지요. 6개의 드라마 예문을 자막 없는 원본으로 2번, 해석, 자막 있는 영상으로 2번 보신 후에 각각 6번씩 외워보실 텐데요. 듣기를 연습하실 때는 정상 속도로, 따라하면서 외우실 때는 0.75배속으로 하시면 좋습니다. 齐律师，只要他愿意把东东给我，庭外和解我也同意。不能只是你一厢情愿。齐律师，只要他愿意把东东给我，庭外和解我也同意。不能只是你一厢情愿。 이혼 소송 중인 거죠. 齐律师，只要他愿意把童童给我，庭外和解我也同意。 변호사님, 그녀가 통통은 이름이지요? 통통을 나한테 주기만 한다면 법정 밖의 화해도 저는 동의합니다. 庭外和解要双方都同意，不能只是你一厢情愿。 하지만 법정 밖의 화해라는 건 양측이 다 동의를 해야지 당신 혼자만 바라서는 되는 게 아닙니다. 秦律师，只要他愿意把童童给我。 庭外和解我也同意，不过庭外和解，那双方都同意，不能只是你一厢情愿。齐律师，只要他愿意把童童给我，庭外和解我也同意。不过庭外和解，那双方都同意，不能只是你一厢情愿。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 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 분명히 상대방은 아무 얘기도 하지 않았는데 나만 혼자 우리는 자연스럽게 이루어질 관계라고 생각했었어. 난道你们不是吗? 그러면 그런 관계가 아니에요. 谁知道呢? 누가 알겠어? 这些事情都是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 그렇게 생각한 건 모두 다나 혼자 그렇게 바라서 혼자 오버한 것일 수도 있어. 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 山菜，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山菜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山菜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山菜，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山菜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山菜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山菜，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 예전 남자친구 전화번호 하나 대봐. 山菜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山菜는 연애라는 걸 해보지 않아서 전 남자친구가 없어요. 얘한테 물어볼 필요 없어요. 빠이토, 제발 부탁인데가 직역이고요. 아 좀, 그러지 말라니까 왜 그래요 자꾸, 이런 얘기죠. 道明寺才不是山菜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道明寺는
샨차이에 전 남자친구가 아니에요. 차이는 강조지요. 종종 부정을 강조합니다. 아니라니까요. 이런 얘기지요. 그건 그쪽 혼자 그렇게 바랐던 거고. 山菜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山菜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山菜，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山菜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山菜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没想到。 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 나는 원래 어떻게 생각했냐면 너를 그에게 주면 너를 그에게 넘겨주면 조금 의역하면 너를 그에게 양보하면 네가 행복할 줄 알았어. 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 对不起. 그게 나 혼자만의 희망일 줄은 생각지 못했네. 미안해. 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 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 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 미안해. 내가 좀 넘치게 생각을 했나 봐. 내가 오해했어. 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 어쩌면 당신은 나를 불쌍히 여겼을 뿐인지도 모르는데 나만 혼자서 당신과 사랑을 하고 미래를 꿈꾸고 그랬네. 나 정말 웃기지? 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 孩子拼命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时无依无靠，有点失所，一厢情愿。临终了，叫爹妈觉得你冷。命运孩子拼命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时无依无靠。 有点失所，一厢情愿。临终了，叫爹妈觉得你冷。明明孩子拼命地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 분명히 자식은 자유를 추구하기 위해서 죽어라 하고 부모에게서 벗어나려고 하는데 他却会觉得孩子是无依无靠，流离失所。 여기에 타는 아버지를 얘기하지요. 아버지는 아이가 아무 기댈 데가 없고 붕 떠서 돌아다닌다고 생각해. 이厢情愿 한쪽에서만 그렇게 생각하는 거지. 有一种冷叫爹妈觉得你冷. 이 말 좀 강조하고 싶습니다. 이 세상에 한 가지 추위가 있는데 그 추위라는 것은 부모 생각에 네가 춥다 라는 이름의 추위다. 배고픔도 있어요. 그걸 조금 더 많이 씁니다. 有一种饿叫妈觉得你饿. 이 세상에 한 가지의 배고픔이 있는데 엄마 생각에 네가 배고프다 라는 이름의 배고픔이다. 무슨 얘기냐면 자녀의 실제 상황과는 상관없이
부모 쪽에서 지나치게 걱정한다 라는 얘기지요. 언제나 부모는 아이를 지나치게 걱정하게 되어 있어. 이런 얘기입니다. 明明孩子拼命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时无依无靠，流离失所，并想请愿。有种冷，叫爹妈觉得你冷。 齐律师，只要他愿意把彤彤给我，庭外和解我也同意，不能只是你一厢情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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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齐律师，只要他愿意把彤彤给我，庭外和解我也同意。不过庭外和解，要双方都同意，不能只是你一厢情愿。齐律师，只要他愿意把彤彤给我，庭外和解我也同意。不过庭外和解，要双方都同意，不能只是你一厢情愿。齐律师，只要他愿意把彤彭给我，庭外和解我也同意。不过庭外和解。 要双方都同意，不能只是你一厢情愿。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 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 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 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明明对方什么都没说，我却偏偏觉得我们是顺其自然的关系。难道你们不是吗？谁知道呢？这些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自作多情。杉杉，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杉杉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杉杉的前男友呢。 那是他一厢情愿的。杉杉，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杉杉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杉杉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杉杉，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杉杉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杉杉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杉杉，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杉杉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杉杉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杉杉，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杉杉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杉杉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杉杉，你说一个前男友的电话。
山三才没有前男友呢，你们不用问他了。拜托，道明寺才不是山三的前男友呢，那是他一厢情愿的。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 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没想到。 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我原本想把你交给了他，你会幸福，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的而已。对不起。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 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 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 我可真逗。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对不起，是我想多了，我误会了。也许你只是怜悯我，可我却一厢情愿的跟你谈感情，畅想未来。我可真逗。 拼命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时无依无靠，流离失所，一厢情愿。临终了，叫爹妈觉得你冷。明明孩子拼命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时无依无靠。 流离失所，一厢情愿。临终了，叫爹妈觉得你冷。明明孩子拼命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时无依无靠，流离失所，一厢情愿。临终了，叫爹妈觉得你冷。 孩子拼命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时无依无靠，流离失所，一厢情愿。临终了，叫爹妈觉得你冷。明明孩子拼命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时无依无靠。 流离失所，一厢情愿。临终了，叫爹妈觉得你冷。明明孩子拼命摆脱自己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时无依无靠，流离失所，一厢情愿。临终了，叫爹妈觉得你冷。 孩子拼命摆脱自己。
是为了追求自由，他却会觉得孩子是无依无靠，有点失所，一厢情愿。